哦，我懂意思。然后因为最后突然出现嘛，但是他前后其实我觉得你可以加一点线索进去，让它更明显。类似你一开始不是有讲电话，那段电话好像其实没什么意义。但你就是后来就是有说要到停车场，然后就是到比较暗的地方。我懂我懂。那如果你讲到一半，旁边的人突然说，哎，那个什么，有一个奶奶刚好过世，然后结果你跑到厕所，然后突然出现的是那个奶奶。哦，我就是鬼奶奶，那也没有那么重要。那就是至少你前面有埋一个伏笔，哎，后面出现的片名叫鬼奶，对，之类的，什么？它会更恐怖。我指的是放线索啦，我觉得线索可以再放更多。我们的参赛者，各位评审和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来自国防医学院的史佩克。你不是吧？你根本就是我们的开水小姐吧？有点像开水小姐，长得一模一样哎，某一个角度吗？没有，他名字娃娃，严格说起来还是比开水小姐瘦一点。你这有喂？哎喂，他家就来了，他家就来了，不用多加琢磨好不好？这一次拍给我们的那个戏剧是走鬼片路线。我跟你讲，每次我们只要遇到鬼片题材啊，我们两个都是吓个半死的那种。然后我左边的这手臂都会凹出来，因为都会一直捏我。我胆子太小了嘛！我跟你讲，今天不用仿了，直接看他的剧就知道他到底能不能成功的演绎鬼片这种东西。好，你的片名叫做是鬼哦，来来来，喂，哦，下班啦，哦，跟你讲，我今天真的超累的，原本可以四点半下班，然后现在又 delay 到五点半，真的傻眼，每次都这样。好啦好啦，我知道。有啊，我现在在走啦。对啊，那我跟你约在停车场好了。好，嗯，好，到时候见，拜拜。我都没有看到，没有，我好怕哦，我觉得很恐怖哎，是很可怕啊，这样追人真的很有压迫感哎，很可怕哎，你中间还有一幕那个棒整个摔在扑在那个停车场那边，嗯，对，他们说你拍的时候还全就是膝盖流了很多血，嗯，对，就是可能拍其他跑步的时候，就是可能大概
run 个四五次这样，加试跑四五次。可是因为那个跌倒，就是因为包包掉下去，然后就觉得哎，这个效果还不错。对，然后就想说哎，那不然之后就来再试试看，就是哎，包包掉下去，所以这样来回就总共试了十次这样子，十几次。傅炫老师觉得如何？就是因为鬼片蛮讲究剧情铺陈，然后我可以问一下刚刚开始跑的原因是什么吗？我没有 catch 到。哦，就是感觉到后面好像有人在跟着我。哦，我懂意思。然后因为最后突然出现嘛，但是他前后其实我觉得你可以加一点线索进去，让它更明显。类似你一开始不是有讲电话，那段电话好像其实没什么意义。但你后来就是有说要到停车场，然后就是到比较暗的地方。哦，我懂我懂。那如果你讲到一半，旁边的人突然说，哎，那个什么，有一个奶奶刚好过世，然后结果你。跑到厕所，然后突然出现的是那个奶奶，哦，我就是鬼奶奶，也没有那么重要，那就是至少你前面有埋一个伏笔，哎，后面出现的，名叫鬼奶，对，之类的，他会更恐怖。我指的是放线索啦，我觉得线索可以再放更多。我们的鬼有来现场，哎，真的吗？哪里？哪一位？演鬼的是哪一位？爸爸吗？举手一下，好朋友。这位是女生啊，可爱的女生。那你干嘛不来一起报名嘞？你都演了。没有，我陪她来。你怕太红？没有，不是。她不跟我一起。她不跟你一起。然后了解了解。人鬼殊途了。鬼奶奶嘛，谁是人？鬼奶奶。对。阿Ken老师有什么要评的？我觉得其实有点可惜耶，因为他这个展现了，比如说像是导演或者摄影师，以及音效师的功力。哦，比较少去展现到你的太多特色，是是，因为这是比赛嘛，你还是要突如其来神来一笔这样。比如说你把鬼吓跑了，你说反过来，你说鬼看到他之后吓跑，你知道吗？我不知道，你可以就把素颜，然后反正鬼就跑了，就冲进厕所开始卸妆。我哎，真是真的，我这不是喜剧啊，我看过很多女艺人素颜。见鬼！谁啊？真的是谁啊？见鬼了！哇塞！谁啊？好想听哦！不好说，不好说。他的法力很强大，我不太好说。对，所以这些都是巧思。那样子反而可以展现你的表演哦。表演很重要，毕竟我们是要选你这个人嘛，对不对？谢谢阿Ken老师。贾老师，我们这群人好像比较少有鬼片这种素材在。曾经有过，对。对，但都还是比较搞笑的，对不对？因为我们想说放到就是中元节或是七月半比较特别的时候再发这种影片。哇，那对于他的这个表现呢？我觉得他整体表现其实也不错，但是我觉得他如果可以在鬼前面不要那么早出现。然后后面再出现，因为你前面其实你已经有一个形体在跑，其实大家就已经知道说，哦，他就是一个人的形体，他就是鬼。那我们后面其实他吓你的时候，我们其实大家都已经猜得到大概是什么。就像Ken哥讲，后面就没有惊喜。如果你前面不是用鬼，你是用镜头取代，镜头在追你，其实大家还会去猜说，到底你想要给我们什么梗？那有可能是Ken哥说喜剧的梗，或者是真的是鬼，这个就会让观众期待。可是因为你太早让那个形体跑出来了，对。而且我觉得你的表演其实有点可惜，是太少特写镜头，对对，就看不到你的表演，你的特色什么全部都被掩盖住了。好可惜哦。好 ，Spike， 没关系，下次再继续加油，好吗？那我们要麻烦三位评审老师要给分数喽，请给分。展览老师给的是82分，阿Ken老师给的是83分，酷炫老师给的是80分，总分244分，平均81.3分。恭喜，还不错，还不错，继续加油，好吗？谢谢，谢谢，谢谢。再来第三一组参赛者，基本上呢，我觉得算是你看了会心旷神怡行。我从头到尾，从开场到现在一直在看他。欢迎我们第三位的参赛者，Sandy 姐、Key 的哥，各位评审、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来自明传大学华语文教学系的杨欣盈。你好，你好。我觉得她长得蛮漂亮的。你有特别喜欢哪一种型的男艺人吗？彭于晏。哇，那余文乐呢？余文乐也可以，也可以。余文乐可以，余文乐可以，也可以，可以。余文乐有胡子呢？不要太多，就胡渣。胡渣是可以的，对。像我这样可以吗？可以。
哎，你就展现一下你自己能力好不好？女生有时候突然太直接，我也有点害羞。真的假的？你什么星座的？牡羊座。哦，牡羊座不行不行不行。牡羊座不行。牡羊座不行不行。为什么？牡羊座，我听你老爸讲说。